来，直接上来吧。来，这位姑娘，姑娘勇气可嘉啊！来看一前方，姑娘，请听第一题，三道题有两次试错的机会啊，有准备。 OK 听第一题，姑娘知道这仰天长啸，谁说的？李白。李白。要不要我再读下一句啊？仰天长啸出门去，确定是李白是吗？岳飞。仰天长啸出门去是李白，仰天长啸是岳飞。没关系，算姑娘答对了，姑娘答对了，姑娘再听第二题，姑娘认识诸葛亮吗？诸葛孔明听过吗？姑娘知道诸葛孔明他的鞋码是多大吗？43。应该是43的，答对两道题了，这怎么能算对呢？哎，书上说。 诸葛孔明身高八尺，容貌甚伟，也就是身高八尺，1米84，也差不多是43到46之间。哦，那这算半对吧？答对了，没关系。那行吧，你来问一道吧。我问一个正常点的啊。问一个难一点的。那敢问姑娘，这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？君是谁？君是我。 姑娘，不要开玩笑嘛！这还跳出天下人的范围了，是吗？先生，莫朝百度提醒啊，你这过分了，这道题不算，而且还扣姑娘1分。再听第二题，给姑娘再一次试错的机会。姑娘听好了，敢问姑娘，这倚天剑和屠龙刀里面都有什么呀？ 有没有选项？没有。选 A， 我没说选项吗？是九阴真经和五目遗书。那，要不还照相吧？那就照相吧。姑娘，你摆个动作，没关系，我们跟你学。 哎，好好，跟你学你也不用这么夸张啊，真是。姑娘有点贪心呀。好，告辞，姑娘。